好，再來看到 DeepSeek 把 AI 砍到了一個白菜價哦。現在說呢，成本只有 Cloud 美國的 Cloud 的1%而已，算力還是不斷的升級的。那另外一方面，中國大陸現在在拼它的記憶體晶片哦，長興存儲狂蓋晶圓廠，中國會打穿美國的 AI 全產業鏈嗎？今天我們來做深度剖析。好，來看到的是全球 AI 出現了一個所謂的價格斬殺線嗎？這一條線不是美國矽谷這些巨頭所畫下的，是中國大陸的企業。今天要來看到的是 DeepSeek 所畫下的這個斬殺線。因為呢，它到底有多便宜？它推出的這一款 V4 Flash 的版本呢，官方定價現在出來了，每100萬個輸入的 token 只要0.14美元，輸出是0.28美元。好，這樣講大家可能還沒有感覺。我們來看一下這些大模型，中美之間的大模型來做一個價格上面的比較，就可以看出來了。好 ，DeepSeek 現在呢，我們看到大約是0.03美元。那麼還有就是中國大陸的 Kimi 是0.86美元，最高的現在是美方的 Cloud 是3.15美元。也就是說呢，我们现在如果把 DeepSeek 跟 Cloud 來比的話，它的這個它的算力還有它的技術 agent 的能力暴漲了60%，但是它的成本竟然只有 Cloud 的1%而已。好，另外除了價格戰之外，我們看到另外一個中國大陸很重要的 AI 大模型，也就是巨頭阿里巴巴了，它也推出了一個新的模型，這個是2.4兆參數的通義千問的 Owens 3.8 Max， 而且它接下來還會開放它的大模型的權重。直接會受到衝擊的，恐怕現在就是 OpenAI 跟 Anthropic 他們會感到非常大的壓力了。有關於價格戰的部分，上次哥怎麼看？這次這個 DeepSeek 出來之後，因為 DeepSeek 是不會宣傳自己的啦，但是呢，什麼是最好的宣傳？就是它的超低價格，而且這次超低價格的影響程度是如何？它穿破了整個美國 AI 產業，包括 OpenAI， 包括我們剛才 Anthropic 的部分的 Claude的相關的部分的這個價格，這是破底哈。我們現在剛剛看到這個價格是很好的統計，就是在同一個做一個100萬的這個字節元素的這個各方面的這個統計當中，要花費的 token 的錢，DeepSeek 竟然是這個最貴的這個 Cloud 當中的1%耶。1%這種概念，所以呢，你要知道，在這個 DeepSeek 的部分推出這個 VC， 我們是這樣子 ，Flash 是它的基礎版。更厲害的是 Pro 版，但是現在大家拿 Flash 來比，因為大家的入門基礎版，大家一般的中小企業用都已經夠了哈，用這個來對比，所以呢，它為什麼能夠這麼便宜 ？DeepSeek 主要是 DeepSeek 在它的基礎當中，它有個能力，就是它做了所謂延緩記憶能力。你要知道，如果是在 OpenAI 那邊，你打了很多的一些複雜，比如說你要做程式、要做圖或各方面，你在打上去的這些時候，其實就要耗費 token， 而 DeepSeek 跟包括 Kimi 也都一樣，他們可以延緩的，結果你在打部分不用花他們記憶體，而在運算當中，他們也最有效率的打到一些基本的這個運算參數來處理，所以功能一樣強，但是它就不用耗費那麼多的 token 哈。所以這個 DeepSeek 剛推出來之後，在對轉時間之內，先前他已經是第1名了啦，他現在先前又把 Kimi 這一件又把它打掉哦。那為什麼能夠這麼便宜？剛剛提到了，但不得不說，還是第一個，它還是第一個，在他們的這個所謂延遲技術，這是第一點。第二個主要還是長久以來，因為 DeepSeek 為了他們沒有最強的輝達晶片，所以他们在整個基礎性的軟體寫到透。最近 Meta 的這個祖克伯部分接受訪問的時候，他就提到這一點，他說就是中國因為晶片不夠強，所以他們對於基礎的要怎麼樣發揮軟體的部分架構到最底是吃透的，不像美國因為算力夠嘛，我們就隨便寫一寫哈。但第三個還主要是梁文峰哦，梁文峰這個創辦人他自己本身的這個哲學，他還是認為當中第一個他考慮的問題是3年後5年後的軟體架構問題，他現在就要解決，他不是說為了現在要賺錢或跟人家比拼哦，所以他有他自己的節奏跟進度，而且他認為就是要便宜啊。而且他認為他現在這麼便宜，他都還有6%就是6倍的利潤呢，他還可以更便宜，如果他要的話。所以我們必須要知道，中國大陸現在是這樣子 ，DeepSeek 大家認為，Kimi 智譜是我們最近的哈，大家還要注意阿里巴巴以及現在剛剛講說字節跳動的國外版的，就是豆包的國外版 Dora。另外，包括小米小米的這個數據庫在工業上應用也是很厲害的哦。騰訊的渾源在這種商業畫遊戲的時候很厲害，就這7個。現在這7個是美國現在最常用的，大家要記住。好，所以我們看到是中國大陸它的大語言模型的飛快發展。那另外一方面，我們看到隨着中國大陸的 AI 崛起，他們也開始限制住，很擔心這一些技術被美國拿走，所以他開始針對於國內有很多的限制。首先是針對人才的限制，另外就是晶片設計這個技術害怕外流。
有的一個限制。第一個，我們來看到的是人員的限制，它推出了新版的出境入境管理規定。這個9月15號會正式的施行，反正意思就是說，中國公民他們很擔心你把他的技術啊，或者是國家產業帶出去，所以如果你帶出去違法的話，就會來限制出境。第二個是這個集成電路布圖設計保護條例，簡單來說就是要強化中國大陸的晶片的設計的登記，還有智慧財產權等等，所以這個被設起了所謂的中國 AI 國家級的防線，意思就是說，對，模型可以輸出，產品可以輸出，但是核心的技術還有人才，你必須要留在中國大陸之內。謝大使怎麼看？其實它這個主要是限制技術啊，並沒有限制人才啊，人才還是可以自由流動。那它只是說，就是說中國公民哈，他的行為可能危害到國家產業安全或技術安全的時候啊，主管部門他不需要這些司法單位的這個宣告，主管部門就可以直接對這個個人採取這個出入出境的限制。那這個基本上它反映一個現實，就是說這個問題已經引起中國政府的這個注意了，也就是中國已經有很多技術已經被別人在怎麼樣，在這個target 了，已經設目標了，準備要動中國這一方面的這個奶酪了，所以過去中國大陸沒有領先技術的時候，沒這個必要。那這就顯示中國大陸，尤其在這個半導體、AI、生物醫藥很多方面，它已經有領先的技術了，已經變成外國公司或者外國的商業間諜它所覬覦的對象。那所以這個部分，其實我們去年年底的時候，今年初的時候，我們也談過一個案子嘛，就是 Manus 嘛，就是中國大陸一個 AI 的一個新創公司，它因為 Meta 要買它，花20億美金買啊。那他是先把技術移到哪裡？移到新加坡，然後成立新加坡公司把技術帶走。那可是這件事情，中國大陸發改委在最後一刻他還是出手，然後而且他約談了當時2個這個公司的負責人嘛。那結果這個就是說，美國的公司併購中國的新興的 AI 公司的這個案子就被打消了。所以就變成中國大陸現在已經是尖端科技的可以輸出的國家了，所以它這個主要是在限制科技技術的輸出哈。當然，它將來會不會就影響到說嚇跑自己本身的人才？我覺得人才不會因為這種事情嚇跑了，人才會因為他有沒有一個生態環境有利於他的科技跟他的事業發展。我想梁文風的話，他去美國的話，沒有人會給他這麼多錢的，沒有會有這麼多天使基金會給他的，也不會有這麼政府強大的力量在幫他的。對，楊植林也是一樣啊，王欣欣也是一樣，而且他們本身都是在中國大陸這個地方土生土長，他做什麼事他都方便。所以我覺得真正人才，我覺得不會受這個影響。對。好，所以我們看到中美之間的這一場 AI 科技戰除了比模型、比人才，還有我們看到的是技術之外，現在另外一個我們要來討論的，還有包括了記憶體大戰。好，最新消息是中國大陸的第一潤龍頭長鑫存儲，它傳出了，我要開始來擴張我的產能，在北京新建第2座的12寸低潤晶圓廠，並且加上這一家在上海跟合肥的產地的話，擴產計劃順利完成，長鑫存儲可以提高1倍以上的產能，直接挑戰的是3大個企業霸權。第一個就是美國的美光，還有2家的韓國公司三星跟 SK 海力士長期低潤市場的壟斷。那現在傳出呢，因為呢長鑫存儲它的這個記憶體的晶片價格真的比較便宜，那這個蘋果的公司呢，為了要買到比較便宜的，同時也分散這個供應鏈的風險，所以想要跟長鑫存儲買。當然了，美國的國會議員是立刻的，還有美光立刻的反對這一項決議，說呢這一件事情是違反國安法的。將軍怎麼看？那個長鑫存儲，我們知道它有價格優勢，就是便宜。我們同樣規格，但是我就是便宜啊。那便宜的時候，如果是美國議員沒有這方面建議，那這個只要一使用一買的話，那以後變成會有我們這樣使用的慣性，你就一直買下去。為什麼它便宜？你要不要再買貴的？同樣規格，你要買貴的，不要了，那你就買長鑫存儲，那不是依賴性了。所以我認為這是一個貿易保護，它要保護他們國內的產業。你不管是海力士或者這個韓國的三星，或者是美光，我就是要保護就對了。我如果買它的，那以後就一直買它，會買下去了。那我有3個理由，大家可以明白。第一個，
你注意看美國會講，這有國安疑慮。那一講國安疑慮，哎，它有後門程式了，你知不知道？你不知道吧？它有關進去哦，這有國安疑慮哦，那我們就不要買。國安疑慮常常用嘛。第二個我們可以知道，哎，它產能過剩，它這在傾銷，你傾銷這個違反貿易原則，你這個傾銷你就壟斷呢，那你就不可以，對不對？那你這個產能過剩，你看我們知道那個以前美國的那貿易部長那個葉倫最喜歡講，哎，產能過剩，對，每次講產能過剩，要產能。什麼叫產能過剩？我就做得多，怎麼叫產能過剩？我的身上我沒有刻意產能過剩，是你們叫我產能過剩，是我第一年是這個問題。那第三個是什麼？哎，他強迫勞動，所以他不能買他的，他強迫勞動。你看看這三個，他隨時在運用哦，他會換理由，一下產能過剩，一下強迫勞動，一下國安疑慮。